好热，热死了。为了省点电费，我也太不容易了。师傅，你就不能换位思考一下吗？冷还能盖被子，热总不能扒层皮吧？顿顿，就算是换位思考，也应该是少数换位多数，个体换位集体。我不管，在我房里就要吹16度，不然你们就回自己房里睡。为了这个月的电费，我忍，我一身正气，区区16度不在话下。顿顿，该起床了。顿顿，顿顿，我是顿顿，